腳一壓，身轉過嚟左邊啦。轉腰合步雲手一，轉腰開步，轉腰手步雲手二，吊腳拱翻手，眼神落住右邊，右腳踏方橫一步，升高右手，鬆膝而前，右爬，反掌喺45度斜位，身褪後沉揸，擰腰一里，擰正身黐翻埋手，落一步逼前個身，微微向下擠，分開兩隻手，身褪後，手冇喐，身褪後，反掌沉爭拖埋嚟，落一步逼前個身，再升翻上去按拍，你擠按，放平兩隻手，扣右腳，重心搬過嚟左腳啫，沉左爭啦，轉腰一發，手發咗斜角位，身褪後咗先，然後咧吊腳拱手，眼神望翻左邊啦，彈開左腳，升高左手，鬆膝而前就係左拍啦，反掌喺45度，身褪後，沉爭開過嚟，跌翻埋兩隻手，落一步二前，微微向下擠，分開兩隻手，身褪後，反掌沉爭下降，落一步二前升翻上嚟，按咁擔着你嘅棚尾擠按啦，放平兩隻手，扣左腳，重心搬過嚟右腳之前個鞋頭要向翻前邊，沉右揸收手，跟住咧靠背直翻腰，打開兩手，前腳一硬，身褪後，先收腳，再收手，十字手，兩隻腳一硬，升翻高，分開兩手，雙掌下降，到大腿旁邊，垂直雙掌，拍埋隻左腳，兩隻腳一硬，企翻直，收翻下巴，收翻尾閭，挺翻起個胸，放翻鬆嚟，合太極。